放松一下。今天等他站在台上凝视你的目光，满心虔诚宣读着誓言，你会看见你和你会闪闪发亮。当满腹期盼的日子终于到来，一束玫瑰对你们即将要有的家，既期待又怕受伤，爱能让每个人有情之长。请你一定要好好对待他，让他为自己的选择骄傲，带他去看更美丽的地方，让他的灵魂在没有悲伤，在没有悲伤。这是我的心得，好好对待他，谢谢。